大家好，我是店小五。今天呢，又来修一个二修的裂变电源。粉丝说上电炸机，然后把后级都断开了。看这儿有一张应该是描述的纸条。小五老师你好，我是你的粉丝，经常看你的视频学习。这款裂变器呢是400伏的滤波电容爆了，坏了部分整流管、8个开关管和现有电阻。换完之后呢，我用可调电源上电就揣正，好像驱动小板上有问题，摸不准了。直流高压缓缓上升到300伏，上电瓶时呢，没一会儿又冒烟了，估计开关又挂了。我们如果用可调电源上电都揣正有问题呢，就不要上电瓶或者大电流的输入了。驱动小板旁边3极管的原型号是850，望初期视频学习，谢谢。好的。按理说呢，它这个后级没出现故障，前一级呢炸管都是因为高压滤波电容鼓包失熔之后呢，造成炸开关管、炸整流管。那这些电容换新之后呢，应该就是可以的了啊。那现在我们来测量前级的开关管，果然又烧了。这种情况呢，8成是驱动电路或者这个驱动板有问题，没有查出来。在这之前呢，我们来测量直流高压电解两端的值。一边0.7，这个是2颗二极管串联的值，正常。再反向测量，应该是无穷大。看这个数值可以。这样呢，进一步证实了粉丝换过的电容和整流部分呢是没有问题的了啊。可以看到之前呢是炸的比较严重，这些整流部分的铜箔都炸断飞好线了的。那接下来我们重新解决前级开关管以及驱动部分。首先呢，我准备把这3颗换新的电容重新装一下啊，这个歪歪斜斜的影响修机的情绪啊。看，其实它这个是下边的胶顶住了，我们给它铲掉。原机呢就装了3个，不过是装这3个位置的，这个没装。这个呢我们铲掉之后重新打新的，处理好用洗板水清洗干净底板，打回新的10量硅胶，再装回电容。好了，这样就规整多了啊。同时呢也感觉这个机器就成功一半了。其实呢麻烦的在前级啊，这8颗管子挺难拆。好了，接下来呢我们要重点检查驱动电路。不能单换像这些看着已经烧毁的电阻，这些3极管呢应该也有很多软击穿的，一直要查到驱动芯片。另外呢，粉丝描述驱动板旁边的是850，应该就是这颗换过脚位的啊。接着我们把它换回原型号。好了，出测呢就坏了这么一些啊，这边呢也已经全部对应更换好了。接着呢我们就揪电源，上电12伏，开机来测一下波形啊。好，显示器已经点亮。现在测量驱动级电压，没问题啊。接着逐路测量波形，都没问题啊，波形方方正正，频率30多 K， 每一路都要测完，都是平衡且稳定的。放电，直接装开关。OK， 新的管子全部装好，再次揪电源，直接开机。看电流比较稳定啊，应该没有揣正了。测量直流高压400伏正常，再次断电放电，把断开的这个位置连接回去，处理好清洗干净底板，再次上电，直接开机。好，仍然没有大电流啊。测量输出漂亮，220伏相当稳定。接着我们装上风扇，接入电瓶再测试。先来带个小功率的灯泡测试啊。好了，灯泡稳定点亮。看一下机器没有发现过热的情况。接着接入电瓶测试，接入大功率灯管，大家手机拿稳了，直接开机。没炸啊，完美点亮。Nice。好了，至此呢，我们这个炸机的故障就算是解决了。显然，之前修过又炸的原因呢，就是驱动电路上某一些元件没有换完造成的。注意，损坏的这些配件，只要一个漏换了，那机器就不能正常工作，或者上电就炸。好了，最后有需要万用表笔的老铁可以看一下左脚小黄车这一款我一直在使用的特尖特硬的钢针表笔，玉林牌的非常好用。最后感谢大家收看。